每个月偿还金额其实哦，我们可以用一个什么函数里面有个 PMT 有没有？PMT 那个函数呢，主要就是计算那个房贷的那个每个月要偿还的金额，有个叫 PMT。 那在那个我们的 VBA 里面呢，同样也有 PMT， 用法几乎一模一样，但是一个是在函数里面，一个是在 VBA 里面。那使用的方式的话，我必须要先取得这三个资料。那怎么取得三个资料？第一步就是说呢，我宣告哈，这边当然定的话就宣告，宣告后面的话会有四个变数。如果今天我要，那这个地方你不宣告也没关系啊 ，VBA 弹性非常的大，你不宣告也可以。 宣告当然比较好，哈、哦，比如说我宣告了四个变数，分别 x、y、z、w。那逐一的话，第一个我要取得什么利率？那利率部分的话呢，就是从哪边取得呢？其实就是从那个我们的这个，我把这个啊、哦，从利率就从这边取得，好、哦，但是我输入的话是一个什么？一个整数，并不是百分比，所以我必须要怎么样？再把它除以多少？ 除以100，哈、哦，不然的话出来的这个值不正确啊、哦，所以这边要除以100。那我要怎么取得上面的值呢？就是买 rent 嘛，有没有？我特别强调说那个名称里面的东西的话呢，如果是文字方块可以填入的话，就点 test 哈、哦。所以呢，第一个我就除以100，除以100之后的话呢，比如说我输入2，实际上是。